他是真正的大号版本的凯文杜兰特。霍姆格伦作为雷霆逆转勇士的头号功臣，本场比赛表现极其亮眼，尤其是末节的压哨绝平，大心脏属性彰显无疑，而且成为继乔丹之后第二位单场砍下至少35分、10篮板、5助攻、2抢断、1盖帽且投进至少两个三分的新秀球员。以切特目前的成长速度，未来有望成为下个杜兰特吗？来听听宇哥的分析。切特这个风格啊，他更加容易培养成凯文杜兰特那种类型。毕竟切特他没有那么十足的高，他只有2米13，他甚至不是2米16，他是真正的大号版本的凯文杜兰特。无论身形啊，现在瘦弱的程度，但是呢，他非常愿意对抗，不逃避对抗。再者，身高臂展呢，比杜兰特肯定很明显还更有优势。你高高举起之后，原地干拔，你这方面能力，未来的话完全值得培养。与同为热门新秀的文班亚马相比，切特进攻端想象空间高于文班，而且打法风格冷静且团队。进攻端文班亚马他其实真说未来的进攻潜力，我认为是低于切特的。因为切特他其实有中距离，而且他也有运球，只是切特呢比较冷静，一般来讲会各司其职，自己不会主动寻找就是三分线外弧顶持球发起的这个战术权利，因此切特打得更加团队。